改变命运的神秘果实。从前，有一只调皮的小精灵叫多多。多多很喜欢探险，总是在森林飞来飞去寻找宝物。某天，他在探险时，竟然发现了一箱金币。多多超开心，立刻用金币娶到了心仪的女孩琪琪。但幸福生活才刚开始。某天寻宝时，他竟然遇到了一只超级凶恶的火龙。没想到不打不相识，两人就这样成了好朋友。火龙天天带多多发现稀奇古怪的宝物。直到有天，多多突然得了一种怪病，整天累，什么都不想做。传说中的神秘森林里有一棵火龙树，它的果实能治百病。多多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摘下了神秘果实。他赶紧回家跟琪琪一起分享神秘果实。多多和琪琪吃下神秘果实后，结果不但病好了，精神百倍，还瞬间运气爆棚。他们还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宝宝。然而这神秘的果实竟然就是火龙果。吃火龙果让你身体健康，精神百倍，还可能抱回一个新生命。赶快来买神秘果实火龙果，或许下一个中大奖的就是你哦。